金曼奖今年堂堂迈入第15年，当然要邀请很多人一起来祝金曼生日快乐。所以在这个依依别具的时刻，先前曾经获得金曼大奖肯定的得奖者们，有什么话想要对金曼奖说呢？一起来看看这段影片。我想对我的书迷说一声抱歉，我真的画得很慢，拍摄对自己感到很抱歉。那除此之外，也许是对编辑吧，大部分都是对身边的人比较拍摄啦，没有觉得要感到对不起的对象，也很感谢他们，就是看不太懂漫画创作的价值，可是却很支持我。持续努力跟成功是给他们支持的一种回馈。顶多让我再活到80岁好了，就算拍谁也是在拍谁30年，所以就忍耐一下这样。在还没有就是商业出版前，其实感觉到非常的茫然。早期可能就是跟编辑会在作品方面会有很多的不合。一开始投入这个行业的希望跟后来的失望哦，落差可能会差大概这么大。人年纪越大以后，其实生活上会有各种其他事情会影响创作，就很容易会有血糖的问题，运动量不足这样。但是我会休息啊，我一定会休息。现在要转行已经太晚了，我只能继续走下去而已。不然你会觉得说你前面之前的投入是一个浪费的行为。漫画创作也许会影响到怎么看待自己的人生，以及在走到尽头的时候会用什么样的心情去面对吧。创作本身其实就是非常自私的事情，那你做这件事情的时候还有人会跟你共鸣，然后甚至愿意支持你的梦想，其实这是不容易的事情。没有说什么太多的后悔啦，或者是想说如果不是画漫画应该做什么之类的。最喜欢的就是漫画，然后我持续的画下去，然后从来没有人阻止过我。就算很累或是遇到很大的挫折，我都会想办法就是尽量去把它克服掉啦。一直以来的训练也会要求自己不断的自我反省，然后想办法去进步跟突破。用很不方便的方式去作画，然后在完成的时候会对自己的这种奇怪的偏执感到有一些成就感。画出来的画面最后比我想象中来的还要好。我看到读者的共鸣，有疗愈他的地方，或者帮助他的地方。看的时候都会觉得有一种就是被激励的感觉。在得奖之后会比较更严肃的来看待创作这件事情，要好好珍惜别人给我的机会，然后要好好的继续创作。这只是这个阶段的一个里程碑，还是要再更进步才行。未来是如何也没人知道，自己能做就是把作品做好这样。开心的话，努力的话，就要先有作品才会有金曼奖。真的只有这个奖项让我们觉得你有归属感了。不管你画什么样的题材，都有可能得金曼奖。真的很感谢有金曼奖这个存在。自己如果真的80岁还没挂掉的话，还可以去参加金曼奖颁奖典礼。我希望我人生走到尽头的时候，金曼奖还在了。哎呦，金曼奖，你们好吗？这首歌我要送给在场所有的 artist， 所有的漫画家，甚至是正在经历低潮的朋友。这首歌希望可以陪你们度过一些难关，就让这首歌陪你失败。Put your hands up！ 哎哎 ，check it。Here we go， 这是来自台北某一个角落的 nobody， 在二字头的夜一如往常的 no party， 我放着 beat 安抚着崩溃的情绪，才发现根本找不到一句适当的比喻。受够人生怎么就是不公平，不管他怎么努力再怎么学聪明，早就玩腻这失败的战役，还傻傻相信自己就是那成功的范例。我理解那种被全世界孤立的感觉，能理解今天的疾病在血液里不断蔓延，能理解又开始在抽烟，能理解有时候这世界不知道我们去丢脸。喝了多少暗恋又失眠，直到我身体崩坏一点都没感觉。不管你说我多废，说我有多醉，反正我早就无法分辨白天或黑夜、yeah. 你不是孤单一个，至少我陪你失败，就算你Let's go.
用。现实世界根本就不是在网路电视节目看到的那些，而是发生在你生活中真真切切，能让你感受到爱，感受到痛，感受到生命的脆弱。所以不管你在哪里，希望这微不足道的声音可以让你感受到，所有的失败我们都会背上。不被谁控制，人生的充实要做个勇士，自己来控制。有爱的同时紧绷的松弛，沮丧的同时梦想别终止，让我听到你们的声音。 Let's go。的选择离开，不需要再隐藏，也不必再忍耐，想哭就哭吧，眼泪我全都没带。你不是怪胎，至少我陪你失败，就算你没有了，全都没带。那今天下一首歌呢，我要送给在场心中有梦想的朋友。我一直都相信，只要你不放弃，并保持正向思考，整个宇宙都会帮助你，而最美的风景一定会在不远处。这首歌《不远处》送给你们。你是否跟我一样，忘记该怎么发自内心的想？你是否也在装没事，却拼命寻找能挣脱的勇？ With every single step you take, you're just digging your own grave。 说不清的是我找回你沉沦的始终终。 Every day Is anybody out here? Cause I'm falling down, 照镜子都觉得讨厌。 And 还能再犯错几次，已经不再是少年。Lose myself again， 才发现自己根本就没想象的坚强。I saw myself in the demon， 要怎么说我去天堂？等待下一阵风吹起，我将拳头给命运他妈的回击。Cause I was born to fight， living in the struggle night， I won't keep this flame alive。我知道就在不远处。就算暴风雨把视线遮住，如果还有梦，要怎么能认输？我知道就在不远处，相信最后会继笑着哭。这次我的命，我没有回头路，就在不远处。哎哎，哎呦！我是摩尔色山，祝福在场所有的创作者都可以看到自己最美的风景。Peace。